这一卦呢是什么？就损卦哈。损这个字的话，大概我问我女儿说：“哈，这个损，你觉得它里面讲好的，讲坏的？”你光看字面的，对吧？对吧？损失，对吧？对。易经的损卦是好卦。哇，好，是啊，我先跟大家讲，不要误会。损呢，因为损掉嘛，东西少了，什么东西少了？坏的少了，好吗？哦，所以坏的少了。所以呢，你看我们有什么坏东西？坏脾气啊，对不对？坏习惯啊，要拍靠跌啊，要把它损掉了。那所以是好，好啊，损呢就是减少不必要的囤积啊。比如说咱这要做人，先要先把东西清空，那东西叫损。先有把东西清掉之后，才有装新的进来。所以第二卦叫易卦，易卦是加法。所以在易经的观念，先有减才有加，是不是呢？先除爱先建立好康了，然后就买新的，买钱买了买新的要放伊对。哦，所以呢，损是第一步，而且损挂在孔子的观念里面是很重要的，德之修也。好，哦，就修正我们的路。我们走到这个地步，已经囤就是微微了。第二哈，事实的整理一下哈，哦。那我们等一下看看说损呢，它最主要在讲说让人的负面情绪，哦，可以少一点。好，哦，我们来看它怎么看哈，哦。我们用这个标题叫“自去自来良上验”哈，哦。我自己觉得我挑这首诗很高干了，啊，可是我觉得能理解也不可能。光看字面有时候不容易懂，我们先不要讲哈，它跟史国关系，先读诗就诗来欣赏了。这首是杜甫的名诗哈，那叫《江春》哈，他住在一个小，那时候有病，还没当官，诗基本上是蛮落魄的时候，蛮落魄的时候。你看啊，清江一曲抱春流，我住的地方呢有一条小河，弯弯曲曲的，就像把这个春装抱起来，好，清江一曲抱春流。长夏江春事事幽，在这地方呢，因为鸟不生蛋嘛，对吧？刚才的鸟不生蛋，所以事事幽，什么都很安静，都很安静，很安静的，对哈。就是事幽是往差里，对吧？事事幽来，自去自来梁山，因为作眼嘛，对吧？不然差里没什么高配都没嘛，所以就闲着没事看那个燕子飞来飞去的，那算靠眼吗？眼吗？对，而且闲的话，你能够注意到周围。你如果俗事太多啊，你比观光吼，咱们看风景啊，啥啥，你就没有，你那个天眼就开不了。好说，就是诗在这里就开始转入一种不同境界了，对不对？你看他先跟你讲到这里很安静，他们是一个与世隔离的小村。然后呢，我把眼光看到什么？看到燕子。好，自来自去梁上燕，这句很好，什么？这个燕子为什么要来呢？你北华裔的来，就是往家走就来了嘛。那你是为什么要走呢？高兴走就走，对不对？就是道嘛，何不道嘛？所以自去，他不是因为应付谁，对不对？也不是为了满足谁，就是我想来就来。那我今天要走就要走。好，然后呢，相亲相近水中哦，啊，那欧也是一样哈，山南海鸥呢，你看大家很亲密哈。你看这个感觉很孤独，但这个又。我想跟人在一起，我就很清静；我想独处，我就独处。所以呢，我们就不鼓励啊。像说啊，我们鼓励哈，那个万金江的工作人员，不要做什么孤，不要做孤岛啊，哈，不要做孤岛啊，因为三五成群，其实我对这孤儿喜欢。我觉得孤独也不错啊，对不对？就像这个燕呢，自去自来；那像这个鸥呢，相亲相近，都不错啊。这种生命的格调，但是不是 always？ 我想跟人在一起，我就跟人在一起。我想独处，我就想独处。我们人没有一直跟人独处的，也没有一直独处，也没有一直跟人在一起。好，所以快点。那这一切就是因为我说眼，我开了天眼。啊，为什么你开天眼？我没有俗世挂心头。我不对还德公啊，因为谁对我昨天讲什么话，对不对？像你看，昨天我带我小朋友，我们从日本回来已经一个礼拜，对不对？我还在念说上个礼拜前，那你跟我们怎么这样？哎，他早就过得很快乐了，是不是？对对，我们觉得他们这样哈，没有。他说他觉得这次最好玩，因为说这次最好玩，因为哈，他可以长大了哈。王凯西去东京，然后在那边地铁一日券嘛，一卡里去了，他自己坐到某一个站去，他喜欢打棒球，去看哪里卖手套。哦，一开始还是觉得这次最好玩。我当人家讲伊讲我玩这个，伊都无差。好，对对，他情绪消耗完。
然后 他接下来描述他的家居生活哈，老妻化子为棋局，我善家人嘛，我无迄什么棋盘，什么象牙，什么无嘛，一路串来回就变棋盘啊，对，很简陋嘛，但是人的心是可以高雅的，好，物质上 很缺乏，但是心是很高雅的哈。制止敲针做吊钩，哎、欸，我的那个吊钩有是高级的，对吧？跟你共工也在的。以前我们那个高雄市长哦，谢长廷啊，有时候听他演讲啊，真的很有趣。他说哦，他们家他爸是当中医啊，啊这份哦的，啊不要的就赔钱，就是怎样，反正人家倒了以后，他钱那块就家道中落。家道中落的时候，他去小学念书的时候啊，开始出现那个橡皮筋啊，铅笔筋啊。用夹对吧？哈，对吧？你讲爱同学用夹，对啊，用尖尖的呢。爱等于来，老母讲，你看我这鼻孔做臭啊，要安怎？因妈妈拿菜刀给削片，对吧？啊，要弄你削开开嘛，我都笑，那铅笔机对吧？可是他说他现在看到的笔哈，都还留着，感动，对不对？我们物质上可以很缺乏，但是心哈可以是很，对不对？很悠游，很充沛。很那个很悠闲的，好，很从容的，好，你看这个诗哈，那难怪叫诗圣哈，每一段都不同的哈，先写场景，然后外面的鸟啊哈，哎，写到自己的家里，然后一转，这里再转一个情绪，但有故人公路明，是他妈三餐不继啊，可他前面没有跟你讲说已经那个啊，你如果今天生病，然后你今天开口就今天不是，先中午还没吃对不对？他没有，他先讲好事情，对不对？他把他是让他连三餐不继，所以他说啊，这些都很美好。但是如果有人哈、哦，有人的话能够让我能够吃完这一顿不用为下一顿更烦的话哈、哦，更好。所以唯须此外更何求？但是我吃的也不多啊，有人供就好哈、哦。所以呢，从这个事因为跟我们的水卦的意境是很合乎的哈、哦。物质上呢，尽量要求，你看他是需要吃米啊。对，明明正身对吧？他也是一样。可是呢，只要有小小的入迷，甚至说我现在还不够，但是我还是能够把我的眼睛哈、哦、转移到哈、哦、美好。我不会把我的眼光一直放在黑暗面了。与其诅咒黑暗哈、哦，不如点亮蜡烛。写下来哈、哦，他前面点蜡烛嘛，他至少他有那黑暗面。那这就是水要讲的。好，我们要把我们的。负面情绪或者我们的欲望啊，对物质上，老师跟我们讲义不一样哎，讲义是多病所需。啊，好，不要，不要，不要，还有，不要紧。哦，真的。有两首，还有两首，还有两首。好，因为这个有两个版本的时候，我都摘录给大家好了。好，但是意思差不多哈。所以他这个是没有米嘛，很饿嘛。那下一个版本的欧哥讲哈，多病所需为药物。所以他还是有，他还是我生病啊，但是我即便生病的话，我还是需要东西。我不是忘记这些心都不需要，我还是需要药，需要米。这两个版本不一样，是意思差不多了。好，我现在又老又病嘛，那他光老不好，他需要吃药。即便是我要吃药，但是我的心灵还是自由的，我还是可以从我生病的肉体里面跳出来，看到外面世界多好。所以这是很棒的，这个红哥真的是。如果用五颗星来讲，绝对是五颗星的作品，一定是五颗星的作品。哎，大家跟我们读这么久，除了读易经，有没有对诗的欣赏？有的话，这都是好的作品。虽然它是用文言，可是它表达了一种态度嘛，哈。我就写我生命中的事情，然后这生命的东西的话，我跟它是有连结的。我不是在歌颂跟我无关的事情，我讲是跟我有关的。然后从有关里面，我一直挖下去，我从我表面看到的，再挖下背后的意义。好、啊，甚至于说有期待说，我们就人生应该怎么过才是最好的人生？这种诗我觉得都是很棒的诗了、啊、哈、哦。按这个诗教，就是教你读诗，教你如何看待人生啊。好、哦，好，那我们来进入啊，这一首诗很有名啊，所以人家都会画图的哈、哦。好，那这个哈、哦、也是宋朝的一个说水龙吟，陈亮他说：“恨芳菲世界，游人未赏。”都赋予阴雨夜，就要问大家说，为什么老师
在下我要用这首。我们读完上一首之后，你再读说恨芳菲世界哈，游人未赏多赋予阴雨夜。他说外面的世界都美好，芳菲世界世界美好，游人未赏，游人都会刮落嘛，到太天祥太鲁阁之后尿尿完就走。我高三毕业的时候呢，我高中同学哈，我们还没由中横，那时候还没921，那边从那个南投那边过去还没有断。结果呢，塞车是在天祥哦，天祥宫号称起中横漂亮最漂亮的地方，对不对？现在打开要门框上个厕所的人就走了，游人未赏。那谁在看？都赋予阴雨夜，所以天也没有开嘛，天也没有开。所以你不晓得哦，这芳菲世界这么美好，你没有开天眼，哦，你只注意到一些很抽象的东西，哦，抽象的东西。所以损呢，在讲这个，要把我们一些俗心损掉之后呢，你才能够开天眼，哦，开天眼。好，那这你看，我们前面讲四个关是跟家人有关哦，你会发现说，哎，家人的关系哈，哦，怎么样？其实关键是在你自己，所以他下面两关。水卦跟易卦来讲修身啊，关键还是在修身嘛。好，好，所以呢，我们如果修身呢，第一个就是要修这个水。好，来，它叫山泽水。我们先从卦里面这两个凑起来，什么是水卦？这是泽嘛，那这边是艮卦嘛。好，那这两个比跟水怎么会有关系呢？所以哈，你要读得懂的话哈，一二对了，那大家骗了，说我在学易经哈。很，这个其实不太有人能理解，说为什么这样三跟者在一起会叫水的意思。这个易经里面的泽卦哈，上面是开口，对不对？跟我们口有关，我们的欲望都跟口有关。对，要讲，要听，要看，都欲望，所以这泽是欲望，有欲望的欲哈。好，那欲望呢？我们就是有欲望，要自然我欲望力对不起人嘛。所以欲望要怎么样？要适可而止。好，那下面是艮卦，对不对？艮为止。好，对不对？他把这个欲望啊，上面有个山哦，不是没有欲望，有开口啊。那上面有个山哦，哎，那坦。要吃吼，有吃就好。没得全部心思呢去想说，要那个吃多少多少，把就被跟那些穷吃。好，所以我们要修，要往上修，所以其道上行。那所谓七道上行，对，你看一看哈，这个行而下，这内是下嘛哈，欲望是我们的肉体，对不对？我们损的不利，要不让这欲望更少，那我们去修道，修上面的道。那修道的，比如说躲在山里面嘛，山的就在灵性嘛，所以叫七道上行。我们在人世间里面哈，要尽量把我们的欲望降低，要开发我们的灵性，这样你才能看到。芳菲世界，好，那些阴焰哦，不会只有阴焰，你也看得到，你也看得到，所以叫损，所以用损要损什么呢？损掉我们过多的欲望，好，所以这一卦是基本上从欲望去讨论，很多问题都从欲望来的嘛。那什么叫欲望？叫贪嗔痴嘛，贪嗔痴嘛，所以这一卦其实跟佛学是有通的哈，三毒哈。那我们再看哈，这个山的下面有一个湖泊嘛，泽是湖泊嘛。你要想象到，其实是易经呢，易经是从象里面去看启发的嘛。所以你应该把这个哈，把它转成一个图案。有一座山，旁边有湖泊，而且这湖泊跟山靠在一起。靠在一起的话，这个水会越来越浅，因为会掉下来，所以这个水会变少，是欲望要减少。那这个水呢？因为跟山在一起的话，水会渗到这个山，所以这个山越多，水分会一直有绿的，所以让你的欲望更少的话，你的灵性啊哈，就更有发挥啊，更有成长。所以我这个光看图说故事都很棒。好，我们庄子有叫做“士欲深者，天机浅”。好，欲望看得很重的人哈，没有天机啊，天眼开不了。哦，请他想讲啊，要当时要叫什么名，升什么主任，啥迄种人哦，你不用跟他讲太多灵性的物件哦。伊的心肝拢在想这，好，所以要把这个泽变小，说山才能往上涨，好，才能维持清脆哦。所以山泽水是这么来的哈。
那这两个合在一起的话都是很棒哈。那你所以说文化局长叫叶泽山嘛哈，泽山显嘛，就是显秀。好，那倒过来哈。那么在山上的湖泊呢是天生的，所以这两个卦组成都是很美好的一个卦哈。环必有所失，故受之以损。环是什么？上次我们讲解卦，我们说要解决重大问题呢是不要急的，不要急，对不对？所以环必有所失。环必有所失，就像刚刚那个杜甫，他在家里面呢是步调很慢的，所以他失去什么？失去去外面赚钱的机会嘛，是不是？等换言之呢，是一种选择。我们要开天眼呢，就是要缓，我们就是要慢慢的，然后很悠闲的、很从容的，才能把我们天眼打开。所以有所失，你就失去了那些追逐外面的机会，失去了所谓的机会成本，但是值得，值得哈、哦！我不用去跟人家花时间去跟人家不会、就是应酬，我失去了这些嘛，对不对？但是呢，我让我的灵性有机会发展，哦，故受之以损。这五言文这样读哈、哦，很难懂哈、哦。不过我们这样解释的话，比较能切合现在读易经的那种情境了哈、哦。所以呢，这个杂卦哈、哦，就解释这损益哈。所以他一般呢，他会我们知道杂卦就好像说用很简单一个字关键字来解释这整个卦的大意、哦、他说损益盛衰之时也。他这样写的话就是损呢可能是盛，也可能是衰；那益呢可能是盛，也可能是衰。所以损跟益本身是中性的字眼。那损是盛之时怎么样？你把你坏的开始。像你民调已经掉到最低了，好，以后最低了啊，以后就上来了，把坏的弄掉了，是不是开始要盛之时也？哇，利空出尽嘛，是不是盛？如果损是盛之时，表示你看利空出尽了，那损呢，当然也可能是衰之时。你把好的用掉，那就衰之时。我就比较像太卦，太卦后面不是说啊，那个城都倒下来了，哦，表面上看。是很那个的，对，很辉煌，其实背后都现在塌了哈、哦。那这个义呢，可能是盛之时，好的品德呢上瘾，但是义呢也可能是衰之时。如果坏的东西越来越多，当然就是衰之时。好、哦，所以我们这样来解释，就是说这个损益本身在易经里面它的字眼呢，并没有说像我们损益表，看见哦撩起不喝掉哈，人家损的不是这样哈、哦。所以呢，这个。细词哈，这个孔子里面要针对这两卦哈，特别的注解，他说：“作易者，其有忧患乎？损得之修也。损啊，就是修物件啊，就是讲卖多的拿掉嘛。所以修呢是减嘛，对吧？那其外本身修减，所以损呢就是把多余的东西拿掉。好，所以这一个卦，今天这个卦就在讨论说，那人是什么？你是多的，什么是多的？”好，你要先了解什么是必要的，你就知道什么是多的。那既然是多的，要努力的把它割掉哈。益、哦、呢，得之欲也哈、哦。那从益卦里面，我们知道要欲是很充分，很充分的呢。我们哈、哦、要好东西要多多益善，好东西要多多益善啊、哦。比如说，哎，我们今天去看风景呢是好的，哦，今天是运动是好的。那今天听完老师上课啊，运动也好，就今天运动，明天就没有运动了，就是这样哈、哦。结果请演讲完说啊，运动啊，今天讲完说今天下课要去运动去说，哇，打给他去，几百个人被运动就走不了，好、哦，所以叫得之欲也哈、哦，多多益善，好的事要越做越多，越做越多哈、哦。所以损先难而后益，我们要把原来跟着我们很久的习性呢，要把它割舍掉是很痛苦的。即便你知道它是坏的习性，对不对？我每次跟我们小孩说啊，我都一直说不要跟他吵架哈，就还是破功。他婆婆说：“你说你不要骂我了，你怎么要骂我？”我那小孩真的很讨厌，他还刁你哦。那你说你都自己都叫人家面前，他有时候会看我录影带哦。你在上课都说怎么样怎么样，你看都这么，我说倒霉啊，真的很毒。所以他先难而后易哈。对吧？那都看光就爱的，要把那坏的习性割掉哈。我们这里哈，所以先难后易哈。易呢，常欲而不慑哈。你看欲嘛哈，我们要藏起来做，但是呢，不慑
我这个重点这个字哦，什么叫设呢？设是设计嘛，是人为嘛，好、哦，所以呢不造作。什么意思呢？今天我做好的事情是我真的很想做，对吧？我不是要应付别人。好、哦，我今天去运动是，我今天刚运动做好了。我不运动，我做你哪？不是讲啊，我今天运动，我今天后礼拜老师来问我运动了，叫设嘛，对吧？哈、哦，你是完全对自己交代。哦、做对的事是为自己交代，所以损以远害，益以心力、哦、所以呢，我们下个礼拜我们要补课、哦、我们下礼拜就讲益卦，好、哦，益卦啊，这个来讲损，先把坏的拿掉，那下礼拜呢，我们要一些好的、哦、那我们九月七号呢，我上次有预告过，我们九月七号在文化中心有演讲、哦、基本上我是以损跟益为主的。那为什么讲损跟益？我演讲、哦、我都没有特别准备。如果有人要约我演讲，或者说、欸、哪一天他轮、啊、到哪一卦，我就讲哪一卦、哦、所以这个无为而无不为的，我等下讲到嘛，我没有预设，我没有期待干嘛，但是我反正都可以啊。所以我等下会跟袁老师、哦、被演讲被攻上、哦、我说我都很痛苦，我说你出题目我来，我都可以、啊、我喜欢那种，有时候我们去那个日本料理店、哦、他是无菜单的，对不？那、啊、你会讲上啊？我的病要离啊！我不用说，哎、欸，我只吃那几道哦。所以我那时候演讲就是想说，因为轮到看损跟益嘛。好，那时候我就那我不要讲这个就好。啊，当然，我那天演讲不会跟这一模一样哈、哦，因为外面的观众哦，我都听在笑嘛。我昨天我都听在笑嘛，公料客人要我来笑我演讲，所以我会讲简单一点啊。哎、啊，对一般民众不好，不过基本上就是用这个哈、哦。就用损跟益，因为我觉得这两个卦是易经里面很重要，而且它刚好跟道德经有关，跟道德经有关。好呢，它的损呢，就是说损这个东西就湿嘛，但是湿呢不见得是坏处，比如说像这个图，老虎要追你呢，你把兔子丢出去，损的兔子，那得到什么？得到命啊，是不是这样？因为呢这种掠食性动物的话，很少会同时抓两只的。那哪做贪心的对不？吼，哎，物件加吞吼，那买一个冰箱吃不够，变态对不？动物呢，它眼前之后，它就专注在那边了，它无法说，哎、欸，这一次吼，一礼拜无吃着吼，一礼拜出来我要加俩人吃，他们没有储蓄的观念，好，所以呢，你看这个被抓以后，把这丢出去了，表面上损失只是赚到，但赚到命嘛，吼，所以因损而得益，吼。好，那这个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山下面有湖泊哈，水变少了哈，但是水呢到山里面，让这树更山更青，那么山代表它哪个灵性呢、啊？哦，对吧、啊？所以说，让我们的欲望更少了，更有时间来修养那些灵性。好，好，我们来进入这个损卦了哈。损卦的卦词呢就很简单，所以但是呢，全部都是赞美的话。好、哦，你看这光看字面上都是赞美的，有福。哦，福呢是有诚信嘛，哈、哦，以损为修行是要真诚，真诚呢是你要对谁真诚？对你啊。昨天呢，我不是带我小朋友去打棒球嘛，啊，我跟你讲，我跟你讲，我大概12点多到1点，啊，因为我要上班嘛，我是要去御景上班，啊，一般我去御景，我就顺便去爬山了、啊，啊，有些庙、南山啊，什么关那样，我都那边我都很熟，就在爬山。那你如果要我回来载你的话，就很赶。我就很赶嘛，因为他一点，然后说：“那你坐计程车好不好？”他说：“学生坐计程车，人家要讲闲话。”好，对对，哎、欸，我说：“哎，好，不要紧张。你很在意人家怎么看待你？哎，那你觉得说你用坐计程车大概100块到120块，我们那3公里而已嘛。但是我坐公车的话，要转多站啊，他在那个永康坐到火车站，转一大圈啊，要整个两晚间啊。”坐计程车坐文件，坐公车2点钟啊，对不对？所以你看、啊，你要损哈、哦，是要真诚的，你不是要应付别人啊。你跟我高中，他也算是有廉耻心呐、啊。他说高中生坐计程车哦不好看，人家都单公车坐计程车，我们俩比比起来，我要在一起隔条线啊。我看他这个就是哈、哦，以损为修行呢，必须真诚，但是对谁真诚哦？对自己。哦、所以他等一下也讲到这个损呢，要跟死有关。你这样呢，你这样其实你浪费更多啊，
除非你认为你的时间不值钱。十分钟，咱解决你还不完两点钟，这是你看你的人生怎样？啊，你肯退休啊，没代志，对吧？我跟他讲，人家如何解释说你命十分钟可以解决的？在我看哦，你看、啊、你坐这辆车，爸爸又不用从南溪疫情赶回来，怎么看都划得来啊？哦，所以不要着眼在一点，所以这个损呢，他讲说，哎、欸。要格局的，我们这整个东西表面上花钱，就像把东西丢出去是损，对不对？其实是赚，是赚，哈、哦，对不对？哈、哦，所以呢，远己哈，为什么远己呢？损的话，人到无求，品质高嘛。我损到什么？我都没有任何欲望，不求人啊。所以呢，远己，你看远己这两个字在易经没有几个卦有的、哦，黄商远己。好、哦，那女卦有元己，所以没有几个，所以是元己。看，所以可见哈、哦，这个卦的地位是不一样的。我们用这个元己哈来知道说，有些卦这个卦地位特别高，能让自己的欲望降到最低的啊、哦、是元己，不求人，无欲则刚嘛哈、哦。然后无咎，可争利有用啊，这个我们大家都懂哈。合之用，什么时候需要损呢？什么时候合之用？合之用就是合嘛啊、哦，合之用。用何哦？恶鬼可用想，这念鬼哦，是古字啊哈，就是古祭祀时用以成属祭之器皿，哦这样哈，就是祭就是整祭品的容器就对了哈。他说恶鬼可用想，我们什么时候需要损呢？什么时候需要损哦？我们在祭祀的时候呢，用两个够就够了，不用弄得做澎湃，心瓜搞得好啊。情况搞得合，所以他提醒你说，如果这样能达到心意，那这样的话不叫误会哦。那是不是我以后祭祀都用两恶鬼？不是哦，你不要误会他的意思，那变当生啊。你郭台铭出来祭祀有能力，对不对？我祭祀可以，所以说你在能力，就好像这个圣经讲过嘛，不是有一个妇人去捐献的时候丢一块钱，啊，旁边人笑他啊，怎么了？对对，他说他这个一块钱是穷人的全部嘛，是不是？但是你喝雅郎一块对没什么，所以扣着这个有福啊，真诚才是重点。好、哦，真诚的，所以这个卦辞呢，其实我们看好像都很各自，现在钱都是连贯的，所以呢，我们诚意够哈、哦，尽量好就好。就像你有那个心呐、啊、哈、哦，我像我跟小时候，你有那个心，怕说啊。造成那种错误的印象，说啊，高中生好像你爸爸这一线啊，那这更强哈，我们就很满意了。好、哦，但是呢，眼光放大，一百二十块吼，你当先生电话就还是很值得的，应该花就花。好、哦、啊，不要说为了 anytime 都用恶鬼，那不对。所以损是要看时间的啊、哦。如果我现在都没有，穷得一穷二白了，我只要用恶鬼，尽量抽出恶鬼，这样也代表说我祭祀的心了。就像圣经那个哈、哦、那个。捐献一块钱的富人一样，好、哦，好，那我们接下来讲说他的彖传哦，就说损下益上，其道上行，这八个字要画起来是重点啊，好、哦，损下益上，其道上行、哦、那什么是下呢？下是整的嘛，对不对？好、哦，损这个下就损掉你的欲望嘛，但是上呢？上是山嘛，让你的欲更少，让你的山更高啊，好、哦，所以其道上行。上行，我们是心而上嘛，那哪个上行上行灵性嘛，对不？那不要你看这样几件微量嘛，对不？对不对？那能吃物质上有限就这样，但是人的灵性的修养可以无限。比如说我们刚刚讲那个豆腐哈，我这个坏习惯就是因为我以前常读，我以前大一的时候去台大修杜师啊，我室友他们打完起我，哎，抢他豆腐也行。我就跟他讲了几年，我讲习惯了哈，你用一个豆腐，一个豆腐的。你看那个豆腐你看他欲望那么低，可是能看到那个哦燕啊，在那飞来飞去，海鸥，所以人的灵性的开拓是无限的。所以就回到说，我们一开始跟大家讲说，老年人啊哈、哦，有什么可喜的？老年人有什么可喜？老年人就这个就损卦嘛，就物质上，就肉体上是衰退的，是不足的。但是我们人可以精神上是满足的，而且我们这种满足是年轻人无法想象的，信不信？所以你不要白活啊！你前面六十年轻人如果白活，后面就没办法享受到灵性上的哦啊！所以呢，
但在外面说老人家要预防忧郁症，我也不肯给你一个健康的身体。 我最怕说在演讲的时候我们一讲说要怎么快乐，一告白我等于没办法控制。他都觉得因为一打一花就已经会等多少嘛，那会有多少嘛。那我可以讲说其实这种肉你这辈子大概一辈子要跟糖尿病耗在一起。那除了糖尿病以外，你有更就像杜甫眼睛要转开看到美好的世界。那共规划共追求年轻高标高龄，我血糖怎么控制？好，所以呢，讲说，所以要其道上行。好，所以其道是我们的灵性啊，我这样解释啊，这个道让我们的灵性的道呢，能够更往上的无限的开展。这样我觉得老年还是很快乐的啊，甚至我的快乐是年轻人无法，对不对？你光想就好，我们这个教室那时间平均年龄归回二。那现在告诉平均年龄几岁？67岁。哇，不急了。你说我们这样的人跟那个旁边开班开那边讲投资30岁、40岁，你看我们准备探多少级？你光人生做光明吗？可是他们无法体会说我们这里多快乐。最主要是怎么样？医药力满度一点，这些康照吗？是不是？所以你年轻的快乐，刚刚我们看到是肤浅，那是肤浅的。我们这种经过岁月累积那种你发现光看你看像杜甫，光看一个人飞上去好快乐，以前黄衣裳八斗摇高一弦，所以这种精神上的快乐是年轻人很难体会的，很难体会的所以我这有讲到，是欲深者天机浅，就各位注意到欲嘛就是折卦，欲望太深的人，他善就没办法搞，好像你那个湖泊的水呢，感觉变少了，但是这水跑到山里面，那这山呢能够往上涨啊，更苍，更翠绿哈。好，那这个一般解释说损下益上是说，原来我们父母卦是一乾坤两卦嘛但是我觉得这个都是因为古时候传统这样解释，我觉得我们用我解释可能更贴近我们，就是损下益上，其道上行。好，就是我们让我们的欲望呢。物质上欲望更低，按照我们的天机能够开我们的天眼。所以恶鬼应有时，这我刚刚解释过了我们虽然损要看时候，节俭是好啊，节俭到时候你反而浪费成本更多，对不对？你要维持那个节俭的美名啊。第二，其实实际上有好处，我们说的品德上过更好。你为了让人家不要讲你说高中生太奢侈啊，拜以后你刚开这个你开。开两间不止因为公车都不来，耗很久，对不对？对吧？那你赶快回家，我说你回家可以读书嘛，可以干嘛很多啊？你就耗在路上，是不是？所以说他说应有时，二鬼应有时我们要少的时候要少看时候，好，不要说一直很节俭，那样真的是不对，应该花就花所以他提醒说，恶鬼应有时，损刚易柔有时所以一直强调时间是很重要的。什么时候该节俭，什么时候该大方，不是 always 所以损益盈虚与时皆行，所以又出现与时间是我们判断时机要是重要的不是一直很节俭，也不是说我觉得节俭是美的，但是有时候要花就花，像那个有时候我妈前两年身体比较不好住院对不对那段一我要上班弟弟谁都要上班哎呀，下面搞我爸我搞你，后来之后说一天要2000块啊，看路几刚好2000块嘛，我来谈好啊，结果过几天了，我妈想讲，我现在困啊，妈想，你讲那我要再搞，半夜那边冲下去，拢叫袂起来，对吧？因为他们一辈子就是钱很难赚嘛，你讲出去2000块，那这我真担心。可是那个2000块在我们，你看那2000块愿意花，每个上班都很那个。因为你不愿意的话，我还担心说，就是这样，所以与时皆行。所以现在我爸劝我妈妈说，我尽量把身体保持很健康他的理由是什么？你要去锻炼，先看路几个人切口。他的理由是这样因为2000块这样讲话，有一次住了2个多月，光看护费就10几万。我现在常照今年休税可以报。之前都不能报，我一次来报告看被退回来，光看会就10几万，你看一个月就6万嘛，弄不停30到200万嘛，那你够才几万啊？
所以我爸爸说，他觉得那个吃药什么浅化似的，恰看护给一个几枚料哦，因为哇，你这两千块很便宜，无通困，无通困了，咱比如说咱值班对不？咱值班今日去讲补休对不对？看护有没有补休？就够了，所以他给你够料，讲哦，这钱值得。所以这钱要看花哦，要不要一直省着省哦？你看两千万花下去的话，他就过得很好。要不然的话，你看啊，如果说那种谁谁值班，很多用那种值班的哈，那其实哈，那每天去都生手。对。嘿，得还价，你是做干苦的。那旁边陪伴的人哈，不熟练哦。所以我觉得哈，应该花就花。我就从早以前哈，以前我还多，我以前没那观念，以前哈，有一次我妈妈开腰椎哈，在高雄荣总，那时候我当住院医师哈，在医院值班，我值班时阵，跟我妈妈，就是笑脸嘛，我随时能对去，叫我妈妈讲啊，你比比靠靠鬼没哈，因为我老困，还是不知道，不是，因为咱好困嘛，哎呀，催眠啊，闭一声，伊就规工拢，伊闭一声就惊讲再等第二声当时要来。对吧？所以有时候我们不体贴嘛。我们那时候讲话，那时候很逗的啊。我们有时候有人陪就好，不是啊？他就是一直提醒你，说你哎，你来考试没得不干嘛？说啊，你啊，不是都没困哦？哎，今天在上班哦，叫门向被门向去北啦。哦，所以我从那开始，只要我妈住院，都一律请看护。哦，一律请看护。他说我们薪水还可以，就是这样。我觉得这样反而是减少更多麻烦，所以钱呢也要花就花。所以他是在强调与时皆行。哦，与时皆行哦。那这里讲到说哦，自然是各定其分，短者不为不足，长者不为有余哈。有东西呢，它就是应该短的，应该长的。比如说人家讲那个鹤的脚，这庄子比喻嘛，鹤的脚很长嘛。啊，一做管的时候，它一鱼啊跳海都捏掉。啊，那鸭子的脚很短啊，所以刚好可以游，啊吃小鱼。但是你把鸭子的脚变长，把鹤的脚变短，两个都不对。所以他说哦。自然是各定其分，所以这个损呢，哈，它就学问就大喽。你不要把它剪成啊，凡事更少更好，错哈，在适当的时机少一点才好，好，不是 always 哈。好，所以呢，从这个损里面哈，我们讲说山下有则损，这解释过了哈，哎，后面来了哈，我们从损过，我们要学什么？君子以惩分治欲，所以我们讲哈，基本上是让你的欲望。那我们的欲望会表现在除了吃东西以外，哈，你拥有东西的话，会表现在你的情绪不满足的时候会不快乐，好，有人抵触你的想法的时候会生气，好，而且他说出来就是你的欲望太旺盛，像我们跟大陆，我觉得大陆应该多读易经了，特别要读水卦，玻璃心啊，啊那个打了两爽，我们吃太多啊。我们去展览，哎，我说啊，你会觉得你想象一个人哦，他出来之后呢，我们做什么他都看不顺眼，他好像不尊重他，你觉得这种很讨厌的，好像你的美感作贼啊，你会喜欢跟这种相处吗？那一点都没美感，就哎，感觉上面红线啊，所以跟他在一起都爱做华裔，是不是这样？那因为你的欲望太多啊，你要求太多，所以人家不想就踩到红线了。所以他在里面转成成分治愈，就是说我们人呢，如果让你的欲望呢少一点的话，你是变得很自在。那人的欲望就像包袱一样嘛，如果你要走远路了哈，你的行李要带多少？要刚刚好。你说都不带很潇洒啊，我你也蛮厉害的，也不对啊。但是带到一大堆哦，你要化妆品啊，别啊，什么什么什么的，你够要你的，所以要刚刚好。哦，就像，所以呢，我们看这水卦，就是你要带刚刚好的心理上路。哦，啊，那情绪就是不必要的包袱嘛。你带了太多，你的负面情绪就是包袱很重。好，所以要惩分治愈，要把这些东西损掉。那接下来义呢？义就是要走远路了，义是要走远路。所以我们在演讲就讲说，损跟义都是在行道了。哦，把包袱减少。啊，让人能够逍遥走，对吧？那别没招马拉松，对吧？然后伟良招马拉松，再看见哈，而且挂手机啊哈，啊伟良跑步的时候，那看起脚架，你坐在自拍嘛？
我今看一个新闻，讲有一个迄个咩空难，那飞行员掉下来之后，伊第一件来做啥？先自拍，自拍了来求救，那掉到这个深啊！今天其他朋友请来自拍，到底要自拍？我要飞行员先自拍，不是一九，哦，现在中毒太深。哎、啊，现在我们去跑步，就有些人哦，哎、欸、我跑步的时候，那种哎欣赏风景，这种叫我加吸一大堆啊，再拍一包，别来拍一包吼，再靠手机啊，行囊太多吼，反而让你不能逍遥的往前走吼。所以呢，这个我们台湾这个习俗嘛吼，说迎娶丢扇子吼，象征丢掉坏脾气，放线杯嘛吼。但这个网络拍到应该是亏心吼，你看他的。叫短衣有没有线杯叫麦高春？特制的哈，但是这年轻人会搞怪哈，就是这个就是成分治愈啊，把你的坏脾气、坏情绪丢掉哈。所以呢，这曾国藩有讲说，成分治愈的成分呢，重点在素。素就是如心嘛，就同理心嘛哦。你会生气的对象呢，你如果站在他立场多想一下，就觉得他做了一些让你不开心的事的话哈。可以理解的，不要那么生气哈。那治愈呢？一个在淡，要淡薄一点哈，不要把那些名啊、利啊看那么重啊哈，对不对？有些人呢，没有这些才过得好好的，为什么不能学的人家那么潇洒哈？好，那我们来看哈，进入爻辞啊，这个卦呢，算是不好懂的，不好懂。我自己觉得哈，读了那么多次，我觉得还是有时候很难完全掌握哈。它基本上呢，这个卦内外卦完全相应。那损刚易柔，其道上行，就这几个哈。刚的要损多了嘛哈，那柔的不够要多哈。然后基本上其道上行，就让我们这个山呢能更多，让下面这个者呢能够更少一点，损下益上嘛哈。好，所以呢，它这个两两配对，我们就等一下看的时候用三组，一跟四这一组，二跟五这一组，还有三跟六这一组。好，一呢要损，然后让四，好让四能够。义，哦，损出啊，义势，基本上用三对来形容哈。那这第二福损义势应该刚刚好，好阳居阴位刚刚好，所以不用硬要减下来。就像我刚刚讲，我们小朋友，你现在不应该省钱，你反而省钱，反而是不对的。好，所以福损义势哈。那六五呢？六五无所求，无所求可能会得到意外的好处，对吧？人家突然给你说啊。抓熊开中就贵耶，对吧？我没有求啊，就是刚好呢获一只啊。那你说人到无求的时候，我反而得到意外的惊喜，叫获一只哈。那这个呢，三人喜损一人哈。那这个用夫妻来做比喻啊，夫妻关系就两个刚刚好。哦，所以三人喜则损一人。我们医院有一个同事啊哈，他有婚外情，我还要招补啊。啊，补到这个卦，那就不用讲了。这要讲什么呢？三人行，这水一人。我说，就说这样讲的，我说大家都，有时候你必须承认，这样做尊高有村啊。我们知道那个六十四卦，每个有六爻，总共300多爻哦。你又不晓得中哪一爻、哦，啊，他就得到损卦哦，而且损卦是六三爻动。好、哦，这样子，而且他当家小三啊，他当家小三啊，我讲这，啊对，这损，啊对。把自己损掉了，对不对？三人行则损一人哦。好，那个男生已经骗他十几年了，一直说要离婚，离了十几年还没离成。我来讲啊，你们不要回去医院看我同事。啊，对，这个哈，就哎，这个用来比喻哈，用那种人际关系也不要太多，所以损也包括不必要的人际关系也要损掉，所以这损很多，我们要讲到啊，断舍离啊，东西少一点。情绪少一点，人际关系也少一点，不必要的人际关系，所以这要讲到人际关系哈。那上九呢？哎，这个损呢是越上面呢越灵性的表现嘛，所以到上面的时候就完全无语嘛，所以这个人哦就是这样得无家之臣啊，出家啊，没有悬念可以整个人捐出去就对了哈。所以这基本上呢，这个六个爻是用三对来形容哈。好，来，我们来看第一爻哈，这一卦爻辞我们都要细讲，要不然不太容易懂哈。以势传往，无咎，着损之哈，这四个是重点哦。以势，然后传往哈，以呢，以是完成嘛，已经是完成式嘛，
所以已是呢是已经完成的事情，已经完成事情了，或因此，我先讲字面，然后最后再讲它代表什么意思。船呢要快速的前进，把事情做完之后要快速前进，表明在那对吧？不要逗留，对吧？已是船往无咎着损之。你光看这个字面的话，其实你可能不太懂它什么意思。好，事情做完了就要赶快前进，不要逗留。好，那这样子的话不会犯错。好，而、啊、我们要尽量把东西损掉。那这里面他们讲到说，我要损掉什么？我们事情完成之后，我会一直会想到一些额外的收获。我知道你不等来些吗？结果在飞机上面哈，因为我在看电影，那结果就我女儿说，我后面就拍我说，你现在找医生了。嗯。嗯，我没听到广播啊。那广播说，乘客中有医生的请那个哈，还没协助，我没听到。啊，后来已经广播很多次，我没听到的，就那个空姐就走来走去，说，有是医护人员，有医护人员，我就举手了。因为不是我女儿推我，我说我是。啊，原来是前面那个商务舱有一个那个过度换气，做紧张啊。啊，后来请到两百三。啊，做紧张，做紧张。啊，这个是简单啦，因为咱这里现在看病啊，这病伊感觉足严重，其实袂死，懂吗？吼，就下次因为说这客观上是无严重的病，但是他的想象让他变得很严重。那有些病呢，是他不觉得不严重，事实上是很严重，但其实他加重病了。那我看他那个，我说你手脚动一下，因为那心肌梗塞加掉风嘛，掉，那血压冲这么高，也都还好没事。好，哎，去安慰他一下哈，啊，别惊啊，那这个讲一下腹式呼吸。我讲我讲袂惊哈，他觉得这个医生哈干无聊，你会觉得哈？我说你用腹式呼吸，啊，你都不赶快了啊？他眼睛瞪，他什么叫腹式呼吸？他用单点哦，记得吗？那为什么要用腹式呼吸呢？我们呼吸很快的时候，你会对吧？哈，紧张起来用胸腔呼吸对吧？胸腔呼吸的先做测。啊，愈喘愈紧张。啊，腹式呼吸就是咱手吼，去慢慢把倒下。啊，吸气的时候呢，吸气的时候会吸进去嘛，吼，横膈往下移，所以手往鼓起来。其实这个叫转移注意力的，你来注意力转移到你这个手，注意看你的手有没有上去下来，上去下来。好，哦，因为你跟他讲说啊，放弃的时候还不够好，而且觉得你可不是医生，很好玩的。然后然后不久以后如果我们两不好的心，还有第二招不用担心。那第二招没用，没担心，我坐在后面，我会来。这个哈，这边有一个颈动脉，旁边有一个叫颈静脉，那按摩心跳就会变慢。Carotid massage 这样呢，所以啊，因为那边我也不能干嘛，我在边上空位就很紧张。啊，我们上面有时候腰丹，我应该还不用到这些啊。啊，这类要用也可以啊，等一下再说。而且我差不多过二三十分钟就好。就好了，那就已是我们做了一件好事情，对不对？而且事业给他骗嘛，懂吗？懂吗？已是船往要过去了。啊，有点小可能为了增加上课效果，所以拿出来讲。维生应该故意的姿才对啊。我在讲已是船，有人做了一件好事之后呢，会从这件事里面得到其他好处，比如说有名啊，比如说啊，做商务舱客人经济袂歹哦，他递个名片。市场还要跟我要名片哦，去玩那拿名片干嘛，对不对？他要跟我要名片哦，我说没有了，就出来玩，没有，我就讲一下，留个电话这样而已哦。所以呢，已是船往，就是说我们呢做完一件事情以后，不要去额外呢从这边想太多，赶快往前进了哈、哦，不要因为说做了一件好事，我要得到什么名啊，要得到什么都不用，所以着损之哈，好、哦、要把人家欲望再下来，你这样解释就解释了，我们重点在做事，我完成一件事就够了哈。好，我们看这个嘛，所以这一爻很重要。事实上呢，这个损共易经的本是物极必反，可是它六爻里面越修到上面哈，层次越高。所以它第一个呢，就叫你修什么？修这以事传往。我们呢，重点呢，当医生重点是把人救好就好。好，阿公你是什么神医啊？名医还用天天的。对不对？这已是就是我们重要的事情完成，船往
生命往前进，为什么一直迷恋在你的过去怎么样？所以速速往前，不要迷恋过去，哦，所以第一个要修这个，不要对那个名利心不要太重。那这个很有名，叫二桃杀三士。二桃三士哈，哦，这故事很有，这是从《晏子春秋》挑出来的哈，哦。那时候公孙接田开疆，古质子市井公哈，哦，这齐景公上面有三个勇士，以勇力搏虎，能够三个人都可以打老虎，三个打虎勇士哈。晏，哦，子进而趋。那有一天呢，晏子从前面经过的时候呢，三子不起。晏子这宰相，三子不起哦，这傲慢，哦，这傲慢哈。晏，哦，子入见公曰：“此为我之器也。”这有力气哈，哦，但是不懂得礼貌，不懂前面有这种危险。那个一把大刀，想砍谁就砍谁啊，哦，不若去之，是阴谋家。哎，他用什么方法？公曰：“三智者，搏之恐不得，刺之恐不中也。”他们三个力气这么大，我们要跟他硬干的话，没办法赢啊，怎么办？这晏子深懂人性，然后说怎样？此皆立功克敌之人也，哈，哦，无长幼之礼，因请公使用使人少愧之二讨，应该多两个使人多使用没有？因请公使人少愧之二讨，明明是三个人，对不对？故意送给他们两个桃子，要送给最英勇的人。啊，这鸟嘛，对不？啊，闪都能打老虎了，对不对？可是为了三个，为了举辨出谁是哪个闪，然后开始秀他。好，哦，啊，有一个不小心被杀死。好，哦，那两个突然恍然大悟，啊，原来我被利用。他说啊，突然对自己感觉很丢脸。空有武力却被利用，所以后来另外两个也自杀，这叫二桃杀三士哈。三子何不此言而失桃哈？此功啊，就是抢功劳而失桃。于是三士皆论功争桃，最后皆反乞讨，窃领而死，就自杀了。最后自杀而死，因为名利心嘛。那一条文，这里就懂说为什么叫以事传往，这四个字很有学问。事情做了就往前进了。因为这件事情，另外所得到什么名啊利，不要想太多。好，哦，哎，与我如浮云哦。比如说我们医了一个病人说啊，对，说啊你是什么神医什么，你不讲我神医，你讲我神医我也不是真的神医啊。那我真的神医你不讲我神医，我还是神医啊。哦，所以对言语上那个就不用太在意，不用在乎这个。所以你看。他用两个桃子，他们连老虎都可以打死人，竟然被两个桃子就杀掉了哈。这是很有名的，因为人的欲望心太重了，哦，所以第四爻，哦，六十四爻的损其己哦，来看哦，那什么己呢？损掉你的己，什么己？大头病啊，是不是？你看你那一爻直接跳上来就懂了。你要是没有大头病的话，使船有喜。你看，你要是没有大头病的话，你做完一件事，像我们救完人，很开心呐，啊，对不？那个，要不你看嘛，有像会当离婚一定要救人，无嘛，对不？都多呛死，而且都喝咖仔，还是我们算拿手的病，要把被丢点什么盲肠炎，我就只能跟他一起着急，我也不能看嘛，对不对？是不是？所以说，哎，死做完一件事情很高兴，说哎运气都配合的好，很开心呐，啊。但这个多了，都想太多了。希望人家对你多表达更多的感谢或怎么样都没有必要，所以要重点是损其己啊。你要是你没有大头病的话，欸，就很快乐，因为做这件事，欸，我们学的东西还是有用的，哦，可以在关键的时候可以帮好别人，好，哦，哎，欸，因为，欸，但是呢，如果想要说啊，怎么对方那么事后没打电话来感谢的吗？本来快乐的心就因而减少了，就这样呢。所以这两个人配合人哦，这个己呢，我们就要注意什么大头病。看后面的你，头变很大，自己想的也是很重要哈。好，哦，损其己，就药方来自初九，对不对？因为以事传往嘛，你做完事情之后呢，没有留恋就前进了，因为你得到那个病，所以就把你的大头病损掉了。所以呢，使传有，所以呢，传的是前进嘛，使传有喜，所以生命还在前进，很快乐，不会迷恋过去哈，哦，不会因为对人家有过度哈，哦，对人家哦没有符合你的期待而难过。哦，这样爻写得很棒哈，哦，所以损其己呢，哦，亦可喜也哈，哦。好，
所以呢，这个就讲到罗密欧的这段的话哈，这我中午才加上去的，因为我今天开导了一个人，所以我就把这句话，这罗密欧朱丽叶呢，他们两个不是世仇吗？哦，不是，那罗密欧呢跑到床上去找朱丽叶，对不对？哦，朱丽叶，他先讲罗密欧罗密欧啊，他在床上在叫罗密欧，就罗密欧刚好躲在床下，就哎我在这里，哦，那他去偷偷找朱丽叶嘛，他们两个是世仇。所以朱丽叶就跟他讲说，哦，你要是不信那个信忘记，哦，就是说你要是不信眼多好，我们眼跟网是世仇，你要是不信眼多好，好这样，哦，可是呢罗密欧就讲这句话，哦，玫瑰不叫玫瑰，哦，味道依然芬芳，哦，所以不用贪恋，哦，本质上我就是很香嘛，你给我银牙灰照香，对不对？名字俗气但是还是很香啊，玫瑰，哦，那字很漂亮嘛，对不对？哦，那字形就很漂亮，玫瑰。所以他说玫瑰不叫玫瑰，哦，味道依然芬芳。这是罗密欧讲的，而且是莎士比亚讲的。那这个我今天用这句话呢安慰我们课里面一个人，好像很开心。我院长说 OK，欸，我有一些开心啊，某院长，哦，某院长。某院长有一天叫某主任，哦哦，去办公室说，欸，你们科，哦，有几个公职。就是我们虽然是都是上班，但是有些人有公务员，有些人没有公务员。好，哦，他说，哎，每个人做什么事做什么事，啊，几个公职。他突然叫我去问这个，我实在是不晓得干嘛。哈，哦，以后你会不会太忙？我说也还好啊，都几年了。我现在觉得我这样回答是不对，我应该说我很忙。你有没有需要设一个副主任？好，哦，他说有没有需要设一个副主任？我说还好。他其实他想要设一个副主任，他想要多一个副主任当其中一个身上。啊，咱唔知嘛，咱就想又去啊，那跳舞什么意思？不是问进啊，进去问讲啊，你们也不会很忙，要不需要设一个副主任？哦，啊，不是都这样好几年了吗？就他就想设一个副主任，而且他想设，突然想设，因为我某一个的爸爸跟他很好，想嘛，好对好，想嘛，然后他又要设一个副主任，啊，然后呢，他问我意见怎么样？突然那一刹那，我就豁然开朗，哦，原来就是安内哦，这是有多好呗？我想说你应该读一下《易经》才对，北山在供嘛，对吧？我可能你以后就没工作了，哦，我说好啊，那好啊，那就我说，哎，好，那院长，那是我跟院长说，我们是要经过一个真实的程序的，因为公家机关嘛，还是要公开，然后来面试怎样？那这次就经过一段，他两三个礼拜前，我也没特别在意哈，因为我觉得根本不需要嘛，因为做事都一样，但是变名字不一样，其中有一个叫副主任。然后呢，我们有两个哈，哦，公子，哦，一个比较资深，那些资深人昨天就传一个简讯给我，他说：“哎，主任，哎，我刚更正一下，传简讯给某主任。”我一等，怎么样？我等在那边对某院长哈，某主任哈，那就传给某主任说：“主任，我必须跟你讲，我很难过。哦，我已经去人事日写放弃甄选。”自愿放弃甄选书了，就是我们其中一个比较资深的，他比较资深哦，好，哦啊，因为对，把苦不告给嘛，他就去就是回到 APP 嘛，啊，体验嘛，哦，但是很难过，说为什么我都没有先跟他讲？你也不知道，我知道，我怎么不知道？那你觉得我应该跟他讲什么？你要是我，你就应该跟他讲什么？你要起来讲，哎，带南美的行动，你要陪他演戏吗？哎，那这株关的人，哦，某主任，都是我们的小孩啊。因为你当过爸爸，让每个都是我的小，我真的把他们当小孩看啊，我为什么要对谁偏爱呢？没有必要啊。那我要跟他讲说，哦，那个你不要去考，这样也不对啊。人家公布了你有考的机会，你没有去考，我为什么先把你挡下来？也不对啊。所以他说他很难过，说我连提都没跟他提。我说这正是我不要提的地方啊。所以我回了这句话。玫瑰不叫玫瑰，味道依然芬芳。哦，切开，他懂吗？你不叫副主任，还是很芬芳啊。你说够了，就走了。多读书有用啊。哎，你懂他为什么开心了吧？我觉得整个都是大头病，所以就是这个咬嘛，损其己嘛。他跟我说，我们科需要多一个人，不是多一个副主任。我们很忙，但是多一个副主任，他会说。我说我也不晓得，伟良那刚做双卧的，我是觉得还好，对吧？总之有些人就是这样，那这样是不是给自己添麻烦？
上面的人哦，觉得他很大方，他对他朋友大方嘛，其实增加我们管理的困难嘛。啊，那个不小心升上副主任的人，他其他人怎么看待他？那快点啊，你恁爸爸较厉害，上上，那这样真的好吗？那这时候一切你就赶紧复传，好，所以损其己。那你看你这样是拖住你，那不能很快的往前进了吗？所以呢，你没有损其己，就不能死喘游息。你在前进的时候就不能很潇洒、很自在，懂了哈？这两个爻，这一个卦我在一个月前就写好了，但是今天读来特别有感触啊，特别真的特别有感触。有些人真的是给自己添麻烦，欲望太多啊，欲望太多哈。好，九二力争争凶，虎损益之哈。因为这个爻呢，刚好是在阳居阴位哈，所以阴阳刚好够了，好，所以不用特别去扫。就像我刚刚举我小孩一样，应该坐车就坐车，好，不用特别为了节俭而节俭，好，所以都浮水一只哈。所以阳居因为浮水一只哦，争这个争啊，你这争是钱做损的事情，所以你特地要损的话，反而是凶。就像我跟我们小朋友讲说，你现在呢你不花这个钱，故意要省的话，反而绕一大圈，不是凶吗？好，啊，现在就是要花钱的时候，所以他说哦，这时候浮水一只呢就。哦，就不用特地去跟他借鉴就对了哈、哦。所以中以为是因为现在这个取在中位嘛，哈、哦，所以刚刚好，所以不用特别去借鉴。我们用故事讲一个比较清楚哈、哦。楚昭王逃亡，因为秦国攻那个楚国嘛，那楚昭王逃亡之后呢，屠阳月，他的公说是屠阳杀阳的啊，名字叫月，那屠阳月哈、哦。追随昭王一起流亡，这是庄子里面的故事哈。哦，吴军退去后，昭王反过。昭王要封赏与他一起共患难的功臣，啊，他跟着沙哑说：“哎，你跟我一起逃亡啊，有没有患难之交？患难之交哈，所以呢，你回，我现在回国，我要赏你。”然后呢，这虽然是沙哑，但是有学问嘛。他说：“代王逃亡的时候呢，我也放弃土壤。”现在大王反国，我又开始土养，有什么好封赏？我肯定被招了，我不学鬼一样。哦，哎、欸，这个哦，一般的人说，哎、欸，无缘无故多到这个的话，他觉得不必要啊。我不要多，也不要少，因为本来不是你招了，我嘛在招了啊。我不是为着要陪你招，我是不得，我也是不得不，因为敌人攻进来了 啊，所以啊，现在敌人退，我就回来了，就这么简单啊。为什么要为了这个说啊，表公开说啊？我觉得没有必要。哦，没有必要，这个爻就讲这个哈、哦。你追随大王流浪也很辛苦，就接受一点封赏也不过分啊。代王逃亡不是我的罪过，代王反国也不是我的功劳，是不是哈、哦？所以呢，我既不受罚，也不受赏。啊、哦，这个就是人格的哦，多的我也不要。好、哦，给我乱加封号什么什么的，也其实就像我在演讲，常常说啊，这个演讲讲得很好，有时候拍谁，我就觉得听听就好。但是如果有人哈、哦，会跟我针对里面的内容的话，我觉得哎，这有专心听，啊、嗯，对吧？我讲弄讲啊，讲得很好，我讲啊哪里好，你又好不上来，哦，所以哦，有时候就是这我有这想法是从易经里面学的，有些人家都给讲的嘛，有时候为了礼貌，又为了这个东西太自我陶醉嘛，我好不好自己心里有数啊，对不对哈、哦？不过他这个就是这种哈。哦，我陪你逃亡也不是我让你逃亡的，啊，你回来也不是我让你回来，那我有什么功劳？哦，所以我们人一直要保持这种警觉。你要是没有这种警觉的话，你要宠辱若惊啊！人家赏你以后呢，你收到一些好处，你就哦不要平白无故收一些好处，收一些好处你哎、欸、就挨解了，哦就挨解了。哎，所以第五爻哈，后一之十朋之归，福克我的原籍哦。我们说呢，上面的爻呢是修。越来越灵性越高嘛，所以呢，你这边呢已经损其己了，对不对？啊，这第四爻已经对欲望呢看得很淡了，损其己，所以更上去的话，人到无求了嘛，哈，这祸益之。但是人到无求，可能哎突然得到好处啊，哦，甚至于好像是十捧之归，应该是十倍之归了，得到很大的好处，也不用推迟，因为我没有去求，我没有去求的哈，啊，突然得到意外的好处，好处可以拿来给大家分享啊。好，所以也是原籍。那这个就是啊，福克委，重点是福克委，不要违背意外的好处了。
我只要把这好处再分享出去就好。你突然得了什么乐透，上次24亿嘛，对吧？结果我也没有想得，但是我就是得了，对不对？怎么办？对不对？好，然后故意给谁嘛，不对，然后我就拿来去做。一要熊可以哈，上次的讲一边挤啊，对不对？福克伟嘛，因为好处就大家分享。他讲说，只要顺其自然发生的，就不用抗拒它。像那个川普就很有自信，说：“我是选民，我是老天叫我来对抗中国的。”这种东西，但原来你是选民啊，你刚好这个好处都被你中奖的，所以福克伟，一切顺，因为我不是求的嘛，对不对啊？不是求啊，就刚好中我啊，那也不是说我一定不能中，我就刚好中啊，中我就接受了。我就讲这也是顺其自然的概念了、遇到或一只透过十方之规占天意占卜，既然显现可接受，做适当自然安排，自然缘起，就是我这一切呢，我都是顺其自然，我没有求的，它也来了。来了呢，这个有一个叫《论语》有一个故事，就是，孙叔敖，孙叔敖突然被升去宰相了，他也没有很高兴，突然被罢宰相了，也没有很难过，因为之前都是你给我的，我归外给寄嘛。那现在就是这样哈，等一下突然给你十捧之归了，你觉得也还好，我就照我一样过日子哈。好，那这个叫三人行则损一人，这个是，这个就字面上意思就是，因为哈，因为孔子有特别注解说，婚姻关系是一男一女刚刚好，所以三人行则多一人。他这里面应该我们现在应该理解说，你的人际关系不用太复杂，好，世上呢你人太多，你照顾不完那么多了，对吗？你照顾这个就那个就，好，表面上好像很心瓜，最后好舍不得啊，那个，就最后是两个都没照顾好，所以三人行则损一人啊。好，那重点是这后面这句话反而是重点，一人行则得其友。一人行什么意思？好，一人行是毅然割舍。你本来想那个，可是我觉得这意思说哦，我一个人就能够行，一人行。你一个人的话，你不要一直觉得说啊，我是需要人家安慰的，所以到处去找能够安慰你的人。我是一个内心满足的人，我不需要人家安慰我。那你跟我做朋友是因为怎么样？我们就是磁场很合。那有些人呢，一副就是我缺少安慰了，对吧？他时时在找说有没有谁能够对他有额外的眷顾，不用啊。说一人醒，一人也可以醒。第二就是你没有对人际关系有太多的奢求，我自己就可以过得很好，我都准备一个人终老。好，那你用这种态度的话，反而意外的会得到朋友。好，所以你贪图更多的人际关系的安慰的话，反而呢，全部空。好，全部都走。我们几乎看那个，我们那个什么张荣发啊，王永庆啊，那波贵矮哈，实在是看的对。表面上很风光，但是你看他走以后，真的就是没办法哈。好，那一人醒哈，一人就可以醒了。所以我看自己是一人就可以醒了。好，所以使其自得，一人亦无所不醒。好，所以一人醒是一人也可以醒，不用一大堆人，不用一大堆人哈。所以呢，也不用三五成群，有三五成群也不错啊，一人就可以醒。不要把三五成群当目标，我们应该把自己哈。想办法独立能过得好当目标，哦，比如说啊，我想我两点半就想啊，今天去对散步，有人来嘛好，无人我跟你行嘛好，这叫一人行。好、哦、啊，万不能有人来，当然更好啊。没人有没人的走法，有人有人的走法，是这意思哈、哦。所以对于人际关系是应该割舍的，就所以三择一，三人就互相猜疑。表面上你跟两个女生都很好，想牵得住，但。A 不瞒你 ，B 也不瞒你，三折一，每个都怀疑说你有没有偏心，对谁好一点？好、哦，是不是这样？那是写的传承，所以多的人际关系也不好，应该割舍也要割舍。好、哦，好、哦，这孔子在解释说，哈、哦，就讲老半天，天地应运，万物化存，男女过君，万物化生，哈、哦，亦曰，哈、哦，言至一也，哈、哦，这等于没解释嘛，就是、说，不要一对就好了。因为一阳刚好凑成一对嘛，那另外多那个也要放在哪里？好、哦，对，所以就不必要哈，要割舍掉。好，最上面又是浮水一只，你看从下面一直修上来的话，就不多不少嘛，所以不多不少就是道。
原来的样子，顺其自然。我们应该解释什么叫顺其自然，什么叫自然，大自然，不是哦，不能这样解释哦。顺其自然，然啊，哈，然哈，我们说对曰然否，然。古人说这件事情是 yes 还是 no， 然嘛，然是 yes， yes 就是这句话的肯定嘛，所以自然对自己的肯定叫自然，我自己原来的样子，然就是样的样子，自己的样子就是自然，所以顺其自然是顺着事情原来的样子，就顺其自然，不是大自然，就是我们用奇怪性的自然。这树呢，本来会长得高的，它就长得高；树呢，本来长不高就长不高，就顺其自然，自己的样子哈。所以呢，你从下面到上来呢，你损掉了不必要的欲望，好，所以呢，做什么事都顺其自然嘛，对不对？所以到最后就是福损益之，没有应该多的，也没有应该少，就刚刚好，什么事都刚刚好哈。所以无咎真吉，利有攸往，得逞无家，应该得无家之逞。我们有家呢，就是有牵累嘛，有挂念嘛。像我们那个某检验科的某爸爸哈，有盖家挂哈，因为与一高院长盖与盖某院长很好嘛。啊，某院长十一月要退休啊，那现在八月对不对？他怕说这个院长走以后哈，换新院长在局面怎么样？就要趁着这个某院长还在的时候呢，赶快有时候好意思赶快弄一弄。那这个就是因为他很有家累嘛，他为他的子孙还，所以呢，他也在他我觉得他自己知道这样做不好。好，那个爸爸哈，我们说他没有良心，我觉得不至于，他也他还是有一般的道德，我觉得他也知道这样做不好，可是为了小孩，脑子牺牲点也没关系啊，那这叫家累嘛。那如果没有家累的人，就可以很潇洒。像我们就没有特别这个顾忌的话，我们就可以讲得很潇洒。所以说得逞无家，就得无家之逞，没有得到没有牵挂的逞，没有得到要求太好、欲望太多的逞。那这个人随时是可以奉献，就出家了、出家的概念。所以呢，这个人呢，福水一之，一切顺其自然呢，又没有特别哈、特别有特别强烈的欲望哈、这样的人的话，人到无求，品质高。所以从第一爻呢，有这大头病，一直修到这边就得逞无家，这样就功德圆满。那你没有牵挂之后呢，接下来呢，就可以到处玩，就像那个杜甫开天眼一样，就可以看到燕子在飞也很可爱啊，海鸥在也很可爱。要有先前面这些功夫，你的那个俗世之心呢，就能够沉淀下来。所以呢，这个我们刚刚这大概解释过了。好，他说上九流皆损，福损益之呢。九二是不自损就可以益上呢。上九是不自损可以益下，两者就有一种益之益彼哈。这个就看看就好。好，所以呢，我们有一点时间，来这个卦呢，刚好跟《道德经》里面讲到的哈，说为学日益，为道日损，损之又损，以至于无为，无为而无不为。所以里面讲到损，讲到益嘛哈。损之又损，损掉什么？损掉不正当的期待，损掉不正当的奢求，一直损到后来就以至于无为，就是呢不用去多做什么事情，对不对？院长退休了，我的小孩如果够好，他终究会上去的啊。那我的小孩如果不好的话，上去了也会被拉下来啊。那今天租这我给不给？对不对？好，所以你想这么多，说以至于无为。就不用多做什么，那因为不多做什么无不为，就是随时在见招拆招。所以重点你 好不好呢，你一直问说，问你本事你够不够好，人家喜不喜欢你都不问这些，一直问说你要一个位置，给不为，给不为。所以他说损之又损，以至于无为。这无为的话，我们应该多加一个无妄为，加一个妄就很清楚，你就不会做一些多做的事情。就是就像以前我刚出来工作啊，领钱有领到薪水的时候啊，会赚钱很开心。大家百万九八八去大哥有嘛？大家百倍人去吃，吃到百万八公，当卖价的。我们以为说啊，老人家这样吃那个去五星级饭店这样很
你看我很痛的，因为要为岐山的塞车塞车，吃这了肚子肚子塞车就很艰苦。那最后说你回来就好，阿伯要塞好简单的，对不对？就是自以为是嘛，自以为说啊这样对老人家很、哦、很有体面，我上上五星级，他不觉得这样有什么好，我在挂我哈。所以呢，我们讲到这，所以为学日益，为道日损哈。我们讲这道哈，道里面这个是手，它这是左字旁。好，那手呢？我们人的手就是我们的意识，头嘛哈，就是呢能随着你的意识往前走。但是你的意识呢，可能是有假的意识，对不对哈？你可能有过度的妄念嘛。所以这个手这个道呢，又有两种解释哈。这个手呢，哈，也可能是错误的想法，让你错误的想法离开，走是离开嘛，就是损。好、哦，这个、手呢，可能是佛教不是在修我，要无我嘛，对不对？让你这个手就是我嘛，让你这个我呢跑掉了。好、哦，好，那这个手如果从正面的，让我呢是一个无牵无挂的我的话，能够这样到处走，很轻松逍遥。从正面解释跟从负面解释都讲得通的，让假的我走了，让真的我能够四处逍遥，哦，都是道的意思哈、哦。所以呢，我们要如何让自己能假的我，就是让这个断舍离啊哈、哦。这个日本人发明的哈、哦，叫断绝不虚，舍弃多余，离开执着，啊、哦，离开执断舍离。这是山下英子啊，他是一个瑜伽老师啊。哦、日本的一个瑜伽老师、哦、他说断了就是要判断，判断这个是不是我应该得的，是不是我要的，然后选择要留下来还割舍，最后呢离呢是保持一段距离来看，我如果过了一年过了两年之后，我还觉得这很重要吗？我觉得竟然呢永兴给我五年后还觉得说当一个副主任很重要吗？懂吗、哦、要跳开来、哦、跳开来来看这你现在所做一切，如果到时候五年后呢，觉得没有必要，那何必现在就做呢？所以说，他说我们要断舍离，觉得说，哎，什么东西是多余的？哦，是多余的。好、哦，这也是哦，不要占有太多哈、哦，不要囤积太多哈。好、哦，离、啊、呢，也包括说人际关系呢，有些烂桃花也要舍掉。所以呢，就像大游戏讲的，简洁呢就是损嘛哈，损之又损，以至于无为。就是极致的表现，极致的单纯，这个我一直觉得哈，这样很轻松，感觉真的很棒哦。所以我年轻的时候开始读很多，什么儒家、道家，我都要道家最深得我味。因为道家就是这样讲，我喜欢那种轻松自在的感觉。好、哦，啊，像我常常喜欢去爬山哦，都说哎，为什么常常一个人去爬山哦？因为我突然就想到爬山了，突然想到爬山，那就去了。啊，你想要爬山，那只有当就是啊，你讲我不辣了，你就觉得好烦哦。打这个样，我、哦、把那时间省下来了，赶快做、哦、所以极简洁呢，就是极致的表，极致的单纯哈。那、哦、就英文讲的 less is more， 哦，垃圾越少呢，好的东西就可以装越多哈、哦。哦，所以呢，再一下道就是这意思哈、哦。道呢，也代表我们刚才讲叫知行合一嘛，这手呢、哦、就是我们的知嘛。但是这个走呢，就是行嘛，所以是知跟行要合一啊。有人嘴巴说啊，我没有什么欲望，对不对？但是呢，要的很多啊、哦，所以这道理可以从知行合一哈、哦。那这道里面哈、哦，很重要一个智，有没有？哦，所以智是你有你的道，我有我的道，对不对哈、哦？所以要依照你个人的情况来做哈。哦好，那我们在断舍里面讲到说，哈，断了要从东西来开始断舍离。那从这个住，哈，房子里面是住，对不对？住的话，这个字怎么写？人是主人。但是那的物件，哈，你讲你买厝，人家说啊，这边要装潢，这边要装潢。你第一个想的是买这个物件，对不对？所以这个房子变成是人是主人，太多了。好，所以呢，他从这个东西里面说，哎，我们人才是主人，哈。好，那人是主人的话，我们人呢有过去的我，有现在的我，有将来的我，要以什么时候的我为主？现在。我前面现在哈，我姐切维工哈，哎，我姐这个演讲哦，她说她有时候回去看她妈，一刀坑在那，还捶短龟，
诶蒸笼啦，当神对吼。伊讲，可你要生一二三蜘蛛网，伊讲那不要丢掉。伊讲迄落容易啊，伊讲要创啊，讲，嘿，等到恁阿姑娶某时阵嘛吹过，伊讲夭寿哦，我阿姑娶某二十当前的代志。怎么叫这问题哦？他觉得有用哦，其实他是懒得动脑筋，或者说他那个时间感模糊掉了。他觉得这东西曾经用过一次哦，一辈子都有用。那个蒸笼呢，已经现在是被丑货买到起来起。好，所以我想说这个我呢，其实以现在的我，好这样就可以这样割舍掉不必要的哈。所以我们从这物来着手，你拥有什么东西呢？就想说你的价值观、你的想法、观念、意识是不是太多了？好，这个哈。其实这一个问题的话，老人家如果有失智症了、啊、哈，东西不喜欢整理就是失智症的一个表征。这个书有写，我们要决定这东西有没有要留，好、哦，以后会不会有要判断嘛？老人家也脑力不足，所以啊，那可能啊，你问他说为什么留着，说节俭是美的，好、哦，而且这个我们这个专业人士就知道说啊，因为懒得动脑筋嘛。因为每次要断舍离，决定它有没有用，决定要不要丢，好，或者想象未来会不会有用，这些都很耗费脑力的。老人家已经没有这个脑力了，所以都看一看一看，看看为啊，规个厝拢物件，这肯定多做一捆。好，所以住呢是以人为主的，是讲这意思哈。所以呢，我们要从这物呢，就能得到这个知，格物致知的。我们对每个物呢，都了解说你为什么用了这个东西呢？就会了解你说你背后呢，到底是不是有过度的欲望？哦，过度的欲望。所以是物呢，就想到物。哦，因为有格物呢，就想到人就可以觉悟了。哦，那这物呢，代表什么意思？物我们讲过一次，就我的心嘛。那这我是什么意思？五个口。其实我讲这些位置上被讲对卦，我还怎样铺这么多的？对卦是不是开口？那个时候对卦代表欲望，就是我的开口。我们所谓我呢，就是用你的开口来定义。你有什么？好、哦，你说你如何定义严医师？他穿怎样的衣服？他开怎样的车？那这些东西都是显示我这个人的欲望的表现。你为什么要穿这个牌子的衣服，不穿那个牌子的衣服？哦，所以从人的口啊，就是他的欲望，你可以看出他是怎样的人。好、哦，他说：“哎，这个人喜欢读易经啊，他的口是更加不一样的。”所以从他所好可以了解他是怎样的人，好，所以从物呢可以了解到物，物了解物，好，好，所以呢我们讲说呢，所以呢我们损过讲说迈向四岁的时候应该舍弃一些事情，口不要太多，哦，所以能集中哈，好，我们来讲一些损科学上的研究哈，这是碳的研究，他说 ，Is our obsession with health data making us crazy？这我麻烦用中文在上面了。我们对健康资料的执着，让我们陷入疯狂。这个是那个健步器啊，就是计步器啊，计步器哈、哦。就喜欢这些嘛，或者跑步啊这些哈。给每个人呢，每天的过生活在看，说我今天走几步。他在讲这个哈、哦，这个新的人就是说，我们对健康资料的执着，反而让我们陷入疯狂。你反而呢被这个东西绑住以后，眼睛不能开天眼看到外面叶子在飞，海鸥在飞。他讲这意思，太执着，太执着哦。所以执着要损掉啊，执着要损掉。那执着就会焦虑，因为太担心说什么事还没完成嘛，所以就会焦虑哈。这些焦虑的量表哈。好，这有一个研究哈，这是做完冠状动脉绕道及心脏瓣膜置换术后的病人哈，焦虑可以预测术后的死亡及住院率。有心脏病要去开刀，或者说换瓣膜，这样的一群人哦，分两组，一组会焦虑，一组不会焦虑。焦虑的人哈，为什么会焦虑？他很希望健康嘛，很希望活更久嘛，就越焦虑反而怎么样？活越久，活越短。不扎实，等等，你想要往上不会得路，就执着，懂吗？哈，他误以为说我那个的话，反正我很想干嘛的话，结果会如我所愿。说，哎、欸，汪姐同事昨天听我说今天来上课，有没有？
金华，好、哦、没来。他、啊、哎、欸，我昨天去预警哈，我们一个同事哈、哦，说他去上那个高雄那边潜能开发的课，他去捆那边上单了、啊。好、哦，一共他是母子，他要上课，然后他小孩要上课，而且每个礼拜要从预警跑到高雄上课。好、哦，阿公叫他要买课哈、哦，然后去捆那边上单。我爱干单，你不要在上家上边钱的课啊，我叫把潜能开发。我叫我潜能开发，你讲有无？有嘛，免钱啊，对不对？因为这个他们商人卖的是什么呢？卖的是焦虑啊。你很怕说，因为我没有做什么事情，我对小孩好像没尽到责任嘛。所以大家想一想说，我应该开三万块回去啊。反而呢，让你跟你小孩的相处呢，你有没有时间跟你小孩相处啊？我应该上将来上家人挂的，对不对？所以说这样，你对健康制药的执着呢，反而带来让你很疯狂。那这个就讲哈，焦虑嘛哈。开完心脏病的，好心脏病开他手术的人，因为焦虑呢，反而让你生命更短。你担心你会活可能快过来活更短。啊，这个哈，这一组呢是焦虑的问卷指数分数比较低，小于45分的。那这一组呢是大于45分，比较焦虑。你看这上面呢是。那个纵轴呢是存活率的，这是开完刀以后的时间嘛，月七十个月大概6年嘛，5年多6年嘛哈、哦。你看呢，焦虑指数比较低的哈、哦，哎，存活率比较高。那越焦虑的人呢越低。那所以怎么办呢？你如果开完心脏病怎么办？心脏病就卖惊死啊！你应该想说，我基本亏得了就赚点，每活一天都赚到啊！但你讲我们来当学习啊，真的。经常吸，哦，懂哦，所以这个损掉 不正常的期待，哦，你要活多久？其实真的老天爷会，啊、哦，这个就是每一年每两年的比较哈、哦，这是纵轴是再住院率，不比较不会焦虑的话，哎，住院率都比较低，越焦虑的话，哎，一直在住院率，哦啊，那人家自己先想一下，看就这边了，身上没病嘛，啊，烦恼肯定啊。就跟在飞机上面碰到一样，家己惊家己啊，家己惊家己啊，哈。虽然他们做完这个研究，最终4年发现，越焦虑的人哦，对心脏反而是不好的。你越想变好，结果反而越不好，好。那这个呢，是做另外一种情绪，就是生气跟敌意对未来关心症的关联性。这我们上次讲过嘛，敌意嘛，哈。结果发现也是一样，哈。这个敌意，哦，喜欢对别人。别人对你大吼大叫，我也对他大吼大叫，啊，有时候想跟他争吵，我发脾气想骂脏话，啊，如果有人打我，我会还手，好、哦，如果我把我惹火了，我就会打，好、哦，就是对别人会以牙还牙的人，哈、哦。那我们研究说，哈、哦，用这个健康人跟他做比喻、做比较，哈、哦，发现呢，生气跟敌意呢，对于预测冠心病、哈、哦、心脏病、哈、哦、是有很高的，哈、哦，所以成分治愈的话。对健康是有帮助的，是有帮助的哈。好、哦，所以呢，这个压力呢，对我们身心啊，哈、哦，这个都有影响哈、哦。好，所以呢，所以我们再讲一下哈、哦，成分在素哈，治愈在淡。所以他说，情绪也要断舍，所以要把不对、不正常的情绪，这个作者哈，三下一子要改善自己的易怒体质，哦，不要让愤怒左右你的人生。好、哦、好，所以我们举个例子，讲这么多要举例子哈。来，我们如何让自己不生气哈？严仔是位成功的专栏作家，他在办公室里面摆了常见的纪念品、照片跟其他东西，好、哦，因为精英分子嘛，喜欢展示他的。结果他在办公室里面放了一个高跟的相片哈。好、哦，有人看得很不顺眼。特别是女性同事说这个有性骚扰的嫌疑，去跟公司的上层投诉说，他故意用这种相片的话，哈，在骚扰我。那要是你的话，你看，这么美，这高跟的名作啊，是不是？去投诉的人觉得他们被侵犯了，可是他回来说，说了说说，你侵犯到我的艺术眼光，你也觉得你被侵犯了。哦，这就造成一个生气的情况嘛，哈、哦，所以他被告是性骚扰，
老板跟他讲说，你要么换，要么换相片，要么就换工作。如果是你，你要换哪一种？你要换相片还是换工作？你要换相片还是换工作？换相片。哦，对对，换相片很简单，但是换完你会不会爽？不会。不爽，所以重点在爽不爽的问题啊。我们学易经是不是换相片这么简单嘛？是换完之后还没有不爽。哦，损在这个地方了、啊、哈、哦，所以哎，哦，所以宠辱若惊，你被辱当然是吓一跳。哎，我要不然怎么样？而且这不是色情啊，对不对？所以他就回去就想说，我要找新的话呢，还是要找新的工作？他想法跟你都一样，宁可找新的话，不要找新的工作。可是即便你找完新的话之后呢，不高兴，但是有工作。那另外一个，如果你找工作不高兴，但是没工作，所以看我马怎样呢？不高兴有工作比较好。那我们学这个易经的重点不是让你有工作，而是让你有高兴又有工作。那你懂了哈？重点不是换话而已，而是我换话我还是很开心。你如何做到这一步哈？是损的功夫了哈。所以他说，哎，抛掉你的意见呢，抛掉我被冒犯的埋怨也会被抛掉，抛掉我被冒犯的埋怨就不存在任何冒犯。所以重点在我。我被冒犯了嘛？那问题是什么叫我？什么叫我？啊，什么叫我？他发现哈，我们原来有这么容易生气吗？你小时候这样子的时候，刚才捅来捅去，挖来挖去，也没听你在抱怨嘛？那为什么你越长大之后呢，反而越容易跟人家起冲突？是不是？所以这我呢，放你，让你反而。更不能与所有人相处了，所以这我是不对的我。你原来的我是很可爱的我，我们每个人都曾经有这个时候。所以等你到越长大的时候，你的我呢变得太复杂了，变得人家不小心就踩到你红线了。所以呢，那个老子就劝我要怎么样？哦、你看好可爱。你再这样子，人家换来换去啊，对不对？你跟每个人，人家都会抱你啊，你不会说不要被抱啊？那为什么你以前可以，而现在不可以？哦、所以这是我们要思考说，为什么 你到你成为一个有成就的人之后呢，你人家反而会冒犯了你？那以前这样说是不会冒犯你的。那你说，那我要再回到这样吗？不可能吧。但是我的心可以回到像这样。哦，对啊，所以这叫损，把那个我损掉了。哦、你就回到这样。所以，哎，重点来了哈、哦，所以损就是这句话哈、哦，知其雄，守其雌，为天下溪。我知道怎么跟人家比长短，我可以赢你呀、啊，我可以跟你讲道理呀、啊，对不对？我可以骂你说啊，你这样没有艺术涵养，这高跟的名作也不晓得。但是呢，我知道说哈、哦，守其尺，摆低姿态更有用。好、哦，为天下溪，为天下溪，长得不理，复归于婴儿。所以你如果经过这一段之后呢，你再换话的时候呢，哈、哦，你会不会不开心？不会。那么，所以重点不是换话，而是换完话之后呢，你没有生气，所以你就不会得心脏病了。所以呢，损的好处是在自己，而不是我应付了所有的人哈。重点是我让我自己觉得很坦然哈。所以呢，哎，这个延展怎么做？他说，哎，跟同事集合，我现在要换新的话了哈。我林健看到一张卡号，这大家拢大家拢穿衫。大家用请衫，哎，这有请衫，啊，这把请衫，啊，这把请衫，哈，啊，这把请衫，全部都是高梗的作品，大溪地女的，啊，你既然你只喜欢高梗，那你为什么要喜欢没穿衣服的呢？你可以喜欢有衣服穿衣服的，那我如果挑一个有穿衣服的，你也喜欢，哦，我也喜欢嘛。所以呢，你模糊的教人说，你只是因为被冒犯的，还是你真的喜欢高梗？你喜欢勾跟勾的东西都可以嘛？为什么一定要挑一张没穿衣服的？好，最后是挑了这一张。好，这一张呢有穿，但是又没穿那么多，皆大欢喜。哎，该喝，哎，就损，损掉了不必要的愤怒跟欲望。好，我想这是要教我们的。好，好，那、这个就更夸张。好，最后呢就这一张。好，所以呢，人家觉得你真的好棒。我们投诉你，你还跟我们这样讨论，好好。你是又富贵于婴儿吗？你就像婴儿一样，他传来传去啊，他就想抱着你一样嘛，就是这样。所以损会让你更新，让
人缘更好。所以他说啊，这也是道理讲啊，抱怨你的这个念祸，祸心里的祸，那念祸才对哦。祸大怨必有余怨，什么叫祸大怨？就是来被投诉说好了，想想好了，换换就换。你把那话换上去之后呢，大家用中你轻松说白，因为你没有消化到这一段嘛，你什么祸心里祸掉了，你祸了大怨嘛。但是怎么样，还有余怨，安可以为善。那从此以后你如何跟你的同事们和好的相处呢？对不对？所以呢，这个延展哦，不是我本人，我是用了，这是真实的故事，我觉得很棒哦。那几乎都讲到损卦所有的重点哦，不是表面上换话，而是换完话之后呢，我还很开心，我还很开心哈。所以呢，你必须丢开我去看我，根本没有我，对不对？所以我说这个中国大陆应该学一下哦，动不动就踩到你红线，我怎么在红线那么多啊？我去布个展览也踩红线。所以你不应该检讨别人，应该好好检讨一下你的红线是不是太多了，动不动就让人家踩到哈。好，所以呢，我们要保有自己，那跟很多人也可以事实上做到的，事实上做到的哈。所以呢，我们用这个布偶呢，用这圣友的这段话，我说：无事忙中扰，空里有哭笑。本来没有我，就像小朋友拿我呢，你在那个时间，那个时候，大家都很好相处嘛。所以生死皆可抛，你把我的执念抛掉之后呢，哎，损掉了以后呢，就很逍遥了，跟谁都可以相处得很好，好、哦，就像这样，带着必要的行囊上路，带着必要，所以呢，我们后面讲如何上路了，要走更多的路，所以前面呢是帮你霸王卸甲，好、哦，把你不必要的包袱先卸掉。把你的愤怒啊，把你不必要的执着先卸掉，好，这是第一部曲哈。好，你买一来哈，第二部曲，8月30号。好，那我们今天呢就看这部电影哈。那电影就太执着了哈，太执着到最后呢，连生命都付出代价。哇，这好像影片有问题，读不出来。那我用讲了，下礼拜再补好了哈。天鹅湖里面有白天鹅跟黑天鹅嘛？本来白天鹅是主角，这部得到最佳女主角奥斯卡，哪一年我不太记得，不太确定了哈。那这个剧本是要以黑天鹅以邪恶当主角，所以叫黑天鹅哈。但刚刚看到那个小女生呢，她白天鹅从小到大都跳白天鹅，那白天鹅都楚楚可怜。做善良，那个导演，刚刚是导演说他故意颠覆剧本，要演白天，白天也是很邪恶的、啊，白天也是很邪恶，黑天也是很邪恶，所以伊博阿斗啊，他，哦啊他再怎么跳，他用他白天的样子去跳，又怎么，伊博阿斗那种看起来无礼貌，伊博阿斗给他做小啊那样，有些女生就是啊，有那很放荡，她就是天生，她没办法，结果呢，突然来一个同伴呢。就是很放浪的女孩子，就是不守规则，然后晚上去夜店，然后甚至于吸毒，但是她有那个邪恶的样子，邪恶样子的话，就符合导演要的，所以后来呢，那个导演就比较想要那个女生哦来当女主角，结果她本来那个女生呢都是首席的，结果她的首席竟然被抢走，所以她就想说去学她。学他说，能够
也 学会那个邪恶的样子。结果他在跟那个相处的过程里面，他真的学会邪恶，甚至于最后，到最后他决选的时候呢，他把那个黑天鹅那个杀死，把他邪恶的本性，他说，他突然说，他不是只有表面邪恶，他连心里面跟着变邪恶。最后呢，把那个小女生，另外演黑天鹅的小女生呢杀死，然后把她藏在衣柜里面，因为那天要正式那个甄选的时候，她就没有出现，最后就由她来当黑天鹅。那跳完之后呢，得到黑天鹅之后呢，就良心发现，她就赶快去看了衣柜里面了，看看她还在不在。结果他们两个在争执的过程里面，他杀她，对不对？其实不小心，他是刀子插在自己身上，幻觉，因为他太想要成功了，所以以至于说想要害别人，就不小心他到底是他插了自己，然后把跳完整了，所以后来最后是流血而死，所以这一步呢，他给我们的是说，他太想要成功了，太执着，就反而迷失掉自己，所以是很棒的一个片子。不过这部片子当初出来的时候是很多争议啊，因为这种题材嘛，就有点争议哈。但是他说不择手段要成功的人，要成为被刚刚把灵魂卖给魔鬼一样，我想这跟浮士的题材是很类似的。所以呢，这里面啊，这女主角讲到一段话，就说追求完美就是在慢性谋杀自己，因为根本没有完美。为什么呢？因为所谓完美是在跟人家做比较，那因为每个人都是符合到每个人都是独一无二的，如何比较呢？对不对？你是长脚的，我是短腿的，你要把短腿的变成长脚，就是磨杀自己。所以他说，追求完美就是慢性磨杀自己。那所以损卦就是怎样呢？所以要放下完美，人生更美，所以放下就是放下执着，啊，执着哈。好，那很可惜，今天刚好那个影片有问题，下个礼拜我们重播好了哈。好，谢谢大家。OK， 四号，8月30号。